蔡英文当总统两年多不给记者提问，蔡英文两百多天不开记者会，哪里有把老百姓看在眼里？根本没有嘛！这是我觉得民进党执政最严重的问题。他现在坐在皇帝的位置上，有权利没有责任，爱怎么干就怎么干。好难得，搞了700多天，终于给记者提问了。记者问他：“我们今天延长疫情有没有受到美国的压力？”他说：“我非常明确告诉你，没有美国压力，根本就是嗯，帮人家吸不了嘛。”最刺耳的一种笑话，就抓我把戏。蔡英文讲的另外一句话，根本在骗人。备战才能避战，你怎么避战的话？你根本是在当美国的马前卒嘛。当总统，两年多不开记者会，不给记者提问，他平常党务会开记者会，可是国家的事情不谈，不当记者会。哎，这是很严重的事情哎，什么意思你知道吧？各位啊，你知道当年李登辉六次修宪，已经把总统修宪的有权无责，权力大得不得了，我要干什么没人管得住，不需要负任何责任。他唯一的责任就是记者会上你提问我回答，这是最基本最基本的要求啊。老百姓有什么要求，有什么需要，你知道人家的心声。他两年都不开记者会，这跟以前当皇帝万历皇帝不上朝是一样的道理，我几年不上朝你拿我没办法。啊，可是这个就很严重了。为什么？很多国家大事，很多老百姓的心声你不知道。我们千万要注意一个事情，过去中国文化里面不是不讲民主，他讲的是民本主义。民本主义是叫做民为邦本，本固邦民。执政者你要很小心的去体会老百姓要的是什么，然后我要满足他们的要求，解决他们的问题，这是民本主义耶。你要了解这个民本主义的重要，比现在西方人讲的民主更重要。你想看现在的民主，几年选一次，投一次票，投完票以后我没有权利了，随便这个政客怎么搞，他要恶搞你一点办法都没有。民本主义不是这个样子，你时时刻刻你要注意啊。好，你注意哈，蔡英文两百多天不开记者会，哪里有把老百姓看在眼里？根本没有嘛。这是我觉得民进党执政最严重的一个问题。然后你要知道，过去传统中国讲当政的人最重要的16字心传叫人心为伪，道心为伪，为经为一，允直皆中。什么意思你知道吧？这是民本主义的一个非常高的一个境界。他你要了解一般人的心啊，人心啊，是很危险的。执政者你要了解，当大家都对你不满意的时候，你这个位置是坐不稳的。所以讲国家方向的人，你要知道国家要走大道是什么，这个道心啊，你要对老百姓要求的每一个经这个细节经纬的细节都要搞得很清楚，这是道心为伪，为经为一。你要整个注意力要专注在这个事情上，做事情的时候要不偏不倚，允直皆中。你不能太偏执啊，自以为是，自以为你最了不起，我想什么都对。各位哦，你注意，这是中国历代执政者最高的16字心传，而且是儒家伦理道德，讲君王，君王。对不起，怎么不见了？没关系，讲君王，我们再把它最重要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原则，这个
再上一张，再上一张。各位哦，你注意，我们还发过一套邮票，谣传给舜，舜传给禹，都是这十六字新传，然后完了以后变成儒家的道统，跟正统，谁能够掌握住这十六个字，谁就掌握儒家的正统，政治正统哦，你知道哦？你想想看，现在蔡英文可以十六。两年多啊，700多天不开记者会，根本不把老百姓看在眼里，你知道吧？然后你注意他的做法，很多政策都非常偏颇，他爱怎么干就怎么干，公投投过不甩你，老娘爱怎么做我的权利，完全违背这个中国文化的这传统，完全违背。然后我们再看一张照片。各位哦，你注意，这是北京啊，紫禁城里面，紫禁城里面皇帝坐的那个位置，你注意看背后的四个大字，就是允直节中啊，你做任何决策一定要不偏不倚，要能够满足老百姓的要求，你注意看现在蔡英文的做法有这样吗？当然，因为他逢中必反，所以看到一个中他就不要了。对啊，你注意看这个，他现在坐在皇帝的位置上，他是等于像皇帝一样的，有权利，没有责任了，爱怎么干就怎么干，完全不懂允直接这个道理。这是我认为今天民进党执政最严重的一个问题。好，这个事情展现在最近，我们马上可以看到怎么把国家带到一个非常危险的境界。你可以看，好难得哦。搞了700多天，740天，终于给记者提问了。为什么提问？因为他延长疫期，把戒严疫难的疫期延长到一年。他知道这个会引起老百姓很大的反弹，他终于给问了。为什么会给反弹？各位哦，你这个等于是要我们年轻一代上战场去送死啊！老实讲，我们现在能够跟大陆打吗？年轻人不高兴，为人父母的有戒严意难要当兵的那些父母亲更是担心的要命。我那根本就是把人家吸尾料嘛，都是非常恼火。他终于给问了，然后你注意。他问的结果那个对话，我说很多不像人话。昨天我都写了一篇文章在联合报上登出来，最刺耳的一种瞎话，虎跃三巨头赖清德、蔡英文、苏贞昌开记者会，在总统开记者会，整个记者会上我听起来最刺耳的一句话是什么？记者问他，我们今天延长疫情有没有受到美国的压力？他说，我非常明确告诉你，没有美方压力，我听了就气岔了。整个记者会上我听起来最刺耳的一句话，为什么？那道理很简单嘛，我们今天延长疫情根本就是美国观点，三不五时就给你念，你们疫情不够，你们军费不够，你要多买武器，你要多增加预算，要买我们的东西，你怎么会说没有美方压力？根本就是在替美国征兵嘛，征兵嘛，怎么会讲这种话呢？我说你这一听就知道他是睁着眼睛说瞎话。而且这个事情哦，有一点仓促行事哦。我听了一些军方朋友讲说，如果今天你把这个征兵的待遇哦一下提升到2万，哦对啊对啊，那现在官校学生，哦对啊，他待遇还比他这低，哦对啊，人家可是终身的哦。然后第二个，这个募兵制的薪水是不是待遇要相对提高？哦对啊，因为这是等比的嘛。对啊。但整个他们有一套措施，为什么会临时提出来？简单讲，就老师你讲的。就是有美方压力，美方压力，他要给他一个答案，对啊，所以就仓促上阵，就这样子，仓促上阵，我看到是这样子，对啊，然后我们一定要搞清楚，美方会怎么样施压，他们讲得很清楚啊，
我们现在要围堵中国崛，围堵中国，压制中国崛起，最好的棋子就是台湾，因为台湾想独立嘛，想要台湾独立，我就给你武器，把台湾装备成一个刺猬之岛，你注意，我们现在征兵，蔡文讲得很清楚哦，第一个要针刺式飞弹，你要学会用，他希望台湾遍地烽火，打得越厉害越好，哦，全民皆兵，全民皆兵，你打啊，像乌克兰这样打，美国最高兴，美国最高兴，会不会来？绝对不会来，美国跟你讲了，这你的事啊，啊，你爱怕，你爱怕，我跟你到香港嘛，和你去怕嘛，怕得较厉害，你注意看哦，这旧爪把人死了，你知无？旧爪把人死了，所以蔡英文讲的另外一句话根本在骗人，他说什么？备战才能避战，你怎么避战法？你根本是在当美国人的马前卒嘛，啊，所以做了，做了嘛，叫你怕你就怕嘛，你怎么避战？他讲这句话，我听的是非常的恼火。可是会让免疫力低下、代谢不平衡、皮肤状况变差。旺旺推出的梦梦水就是要解决大家烦恼的好帮手，白桃风味酸甜好喝，也欢迎大家扫左下方 QR code 或是上快点购网站订购。